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加良微黄哥。这台海尔的采暖炉显示故障代码06，这是什么问题呢？拆开面板以后，我们来检测一下出水温度传感器啊，上面标注的是 NTC， 这个和热水器有点不一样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个 NTC 的阻值，开录了吗？这个 NTC 它的阻值啊，正常情况下应该是10K 啊。但是现在检测它的阻值呢是无穷大，10K， 这是什么情况啊？现在正常了，我们刚才检查不是无穷大吗？我们再来检测一下啊，是不是接触不良呢？10K， 现在已经正常了啊，但是根据这个故障代码啊，应该就是出水传感器的问题啊，就是热水传感器的问题。下面我们把这个 NTC 拆下来，再来检测一下啊。我怀疑刚才检测的时候有点接触不良，无穷大。咋搞呢？我们把这个新的 NTC 啊检测一下啊，看看它的阻值是多少，来对比一下。9.6K， 我们刚才测量它的最小阻值是10K 啊，那么这个阻值肯定也不对。10.5K， 这阻值肯定也是不对啊。但是明明我们刚才检查的时候它是无穷大啊。不管怎么样啊，我们先把这个传感器啊，就是把这个 NTC 代换一下试试看。如果不行的话啊，那很有可能就是主板损坏了。装好新的传感器，我们现在直接插电来试一下啊，看一下有没有奇迹出现。显示45度 ，OK 了啊！现在故障代码已经消失了，因为我们设置的是采暖模式啊，所以插电后呢，现在这个采暖炉就直接点火启动了。但是，是不是就是这个温度传感器损坏了呢？现在心里啊确实没底啊。好，现在把这个 NTC， 也就是温度传感器带回来了啊。虽然更换这个传感器以后呢，现在采暖炉已经可以正常工作了啊，但是我们刚才测量这个 NTC 的时候啊，时好时坏，是这个插件接触不良，还是确实这个东西有问题呢？我们再来检测一下啊，总感觉心里有点不踏实啊。我们可以确定啊，这个温度传感器它的阻值是10K 啊，也就是在环境温度20度左右的时候，它的阻值是10K。我们看一下确实已经刻录了啊，我现在打的是20K。我们档位调大一点，再来检测一下，8点几兆啊，8点几兆。那就可以说明啊，确实是这个温度传感器损坏的啊。我把它整动一下啊，看一下它的阻值呢会不会有所变化。其实我们了解了这个 NTC 它的内部结构的话，对这种现象呢，应该不难理解啊。现在阻值好像已经正常了，我来看一下啊。我们加热一下试试看啊。这个 NTC 啊，它的原理呢，也就是它的内部结构啊，和我们电冰箱的 PTC 启动器是差不多的啊。我加热了一下啊，再来看一下它的阻值有没有什么变化。
好，不用检测了啊。这个 PDC 确实已经省坏了啊。其实像这种故障呢，还是需要一定的实践经验啊。再一个呢，就是了解这个 NTC 它的内部究竟是什么样子的。我刚才是打算啊把这个 NTC 拆开的啊。我把这个 NTC 带回来的目的呢是把它拆开看一下的，但是感觉它是全封的啊。没有办法来进行拆卸啊，好像是一体的啊，这个塑料好像是一体的，一次成型的，所以要拆呢就比较麻烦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朋友帮忙点赞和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